一双鞋子，红色的鞋子站上版面了好吗？人妖就是人妖，一句人妖就是人妖，侯怡君惹上大祸。23号侯怡君出席活动，评论丽晶和罗佩颖的红鞋事件是刻意炒作。要不是你妈妈死的时间真好，不然那时候我们就准备弄你。啊，那个时候我妈妈过世是2005年。麻辣天后宫刚做的时候，丽晶爆料罗佩颖不止送她旧鞋，还曾经言语霸凌，甚至指出罗佩颖过去曾威胁她，也因为事情闹得沸沸扬扬。侯怡君开炮，但没想到人妖二字引来网友炮轰，侯怡君也在脸书发文致歉。侯怡君说自己忘记修饰用词，用人妖形容变性人，深感抱歉。但大家在说泰国人妖的时候，就觉得人妖两个字没问题吗？原本发文反省，没想到最后一句话又惹意。而有网友私讯侯怡君，侯怡君也回复：我才是被他伤害至深的人，十多年来我还忘不了他侮辱我的话，我实在很痛。意外爆出似乎两人曾经有过节，因为丽晶讲话很直接，所以是不是在录影的时候或是休息的时间丽晶跟 cosy 啊，想知道，所以他才会一直觉得很伤。我觉得就只有这一点，其他没有了。两个人曾经有什么不愉快，引发外界想象，只不过因为一双红鞋节外生枝，扯出过往的恩恩怨怨，也令人不胜唏嘘。谢宣中、罗怡景台北报道。